大家好，谢谢你们订阅关注我的频道，欢迎大家在留言区给我留言讨论。上一次呢，我们分享了我们家这个小小的番石榴树，长了100多个番石榴，我们分享了怎么吃新鲜的番石榴。那么新鲜的番石榴 吃不完怎么办呢？今天我们要来分享几种保存的方法。我有两个朋友，他们从台湾来美国的，从小吃番石榴特别喜欢吃，所以我们今天要送一点给他们。对他们来说，真的番石榴就是儿童时的回忆。现在是疫情当中，也不能送上门去，所以呢，只能挂在门上，零接触。剩下的我们把它洗干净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两种不同的风味的番石榴干的做法，所以呢，请大家要看到最后，因为我们两种不同的方法来做这个番石榴不同的风味。我们还要做番石榴果酱。洗干净的番石榴，去掉头和底，然后把它切开，用勺子把里面带籽的那个心那个部分把它掏出来。待会我们要把这个部分去做番石榴果酱。这些果肉呢，我们把它切成1公分大的薄片，然后把它平铺在这个盆子里面，放到太阳底下晒2到3天。我们没有加任何东西，所以这种方法呢是原汁原味的。那这是晒完了2-3天以后，你看4盆变成了2盆，都已经晒得很干了。我们可以把它装瓶，放到冰箱里面，可以保存很久。那第二种做法，我们同样的是把它洗干净，把头和底部去掉，切开，然后把用勺子把中间带心的、带籽的那个中心的部分把它去掉。再把它切成1公分厚的薄片，现在呢，我们可以加一点食盐。把它搅拌均匀。再把它倒到一个大一点的锅里面。加入清水，水呢正好盖住果肉，然后去把它煮开。在煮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来把刚才我们掏出来的那些带籽的那个心把它拿出来打碎，用打碎机把它打成果汁。
就可以是果汁吃。如果您想保存久一点，我们要把它做成果酱，就要把它再去烧开，然后让里面的水分能够煮干，再把它装到已经削好独乐的瓶子里面。把瓶子倒过来是为了让它真空，好，冷却以后我们就可以放冰箱保存很久。好，基本上好，这里也煮开了，那我们可以把它从水里面捞出来，这个时候颜色已经变了，你看已经变成有点带黄黄的色。我们再加一些白糖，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来加多加少。再加一些辣椒粉。如果您不喜欢吃辣呢，也可以加酸梅粉，那就是酸的。我们今天是加了盐、糖和辣椒粉，所以是有点咸、有点甜、又有点辣。然后再把它拌匀，这个时候要比较小心，因为煮过了的比较软，容易碎，如果用力过猛呢，会把它搞碎。把它拌匀了以后，就让它浸个一个小时，让它能够完全的入味。再拿来这个果干机，把那个已经入味了的那个果肉平放在果干机的那个盘子里面。那我们今天切了五盘。这个果干机呢，它上面有说明告诉你你要烘干什么东西。像今天我们是要烘干 vegetable 和那个 fruit， 就是水果和蔬菜。那它的温度呢是135华氏度，所以我们就放到135华氏度这个地方，插上电。烘一个晚上，那第二天早上我们可以来看一下。好，你看都烘干了，那些水分都已经基本上吸干了，所以可以拔掉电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把它装瓶了。我们今天烘干了5盘，把它装瓶就可以保存很久。那这是今天烘的，有盐、有糖、有辣椒粉。这呢是早几天做的，是原汁原味的，什么都没有放。好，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您喜欢，麻烦您点赞、订阅，谢谢。